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在上一期视频中，我给大家介绍了如何使用 Single File 高效的保存网页。如果你还没有观看上期视频，可以点击屏幕上的小卡片进行观看。今天我们将深入了解 Single File 的一系列使用配置选项。话不多说，我们现在开始。首先，鼠标右击右上角的 Single File 插件图标，点击选项即可跳转到 Single File 的配置选项页面。在这个页面可以看到有很多个菜单，每个菜单下还有若干个子选项，我会详细讲解其中一些比较实用的选项。还可以看到当前的配置文件名称为默认配置，可以直接修改默认配置或者新增一个配置文件。我这里点击新增一个配置文件。新增完配置文件之后，需要将默认配置文件切换成当前新增的这个文件，这样保存时才会默认使用此配置。第一个菜单是用户界面，在这个菜单下有4个选项。第一个选项建议默认勾选，只有勾选了才能在浏览器的右键菜单中快速访问 Single File 的功能。如果取消勾选，那么在浏览器的右键菜单中就看不到 Single File 了。第二个选项在处理过程中用阴影覆盖页面，同样建议保持默认勾选。勾选了此选项，在我们保存网页时才会出现黑色的遮罩和进度条，它能让我们直观的看到网页正在进行保存操作。第三个选项默认没有勾选，这个选项勾选后能够快速预览保存后的网页。我这里勾选此选项，然后保存一个网页。保存完成后，可以看到浏览器自动打开了保存后的网页。通过地址栏可以看到，它并不是直接打开的本地文件，有时会出现预览和直接打开本地文件显示不一样的情况，所以我选择不勾选此选项。如果想要查看保存后的网页，下载完顺手点击打开就可以了。最后一个选项，页面保存后自动关闭该标签页，这个选项默认也是没有勾选的。勾选后点击保存一个网页。保存完成后，可以看到标签页被自动关闭了。我倾向于勾选此选项，因为在我的使用习惯中，保存网页是网页生命周期的最后一步。保存完网页，我就会将它关掉。勾选此选项，我就省去了手动关闭网页这个动作。保存后自动关闭标签页，也有利于直观的看到有哪些需要保存的网页还没有保存，可以避免出现遗漏或重复保存的情况。为了后面演示方便，我这里先不勾选此选项。来到第二个菜单，可以看到这个菜单下有更多的选项。首先是模板选项，在这里可以自定义保存后的文件名格式。Single File 提供了一系列函数和变量来帮助我们设置文件名模板，同时它提供了一个默认的模板。模板中前面这一段的意思是，如果网页标题不为空，则使用网页标题作为文件名的一部分，否则使用 notitle 字符串。后面这一段是文件保存时的日期和时间，最后是文件的扩展名。文件扩展名取决于当前选择的文件格式，文件格式稍后会详细介绍。使用默认模板生成的文件名就是这个样子，前面是网页标题，后面是日期时间，最后是文件扩展名。不知道你有没有碰到过网页标题为空的情况？这种情况是有可能会出现的。我写了一个简单的网页，演示一下没有网页标题的情况会是什么样子。可以看到这个网页并没有网页标题，标签页头部显示的是网页的地址。点击 Single File 保存此网页。保存完成后，可以看到文件名中包含了 notitle 字符串。我这里替换成我自定义的模板。这个模板相较于默认模板有3个改动：一是添加了子目录；二是当网页标题为空时，会取网页正文中的标题；当正文标题为空时，会取网页的地址；三是去掉了日期。还是用刚才那个简单网页演示一下。点击 Single File 保存页面，打开资源管理器，可以看到 Single File 自动创建了一个子目录，文件保存在了子目录中，文件名取的是网页正文标题。这里要注意的是，如果你想像这样将文件保存到子目录，你就不能取消勾选杂项菜单中的在后台保存页面选项，否则无法保存到子目录。如果将网页正文标题去掉，
点击 Single File 保存网页。保存完成后可以看到，此时文件名取的是网页的地址，文件名中的无效字符用下划线代替了。模板选项就讲到这里了。如果你想要配置一个适合自己的文件名模板，可以查看 Single File 官方文档，里面对模板的各种变量和函数都有进行详细说明。下一个选项是最大长度，这里将字节改成字符就可以了，这样文件名最大能够包含192个字符，这也是 Single File 支持的最大长度。如果超过此长度，文件名会被截断。下一个选项是替换字符，在文本框中可以输入用于替换文件名中无效字符的字符，默认是下划线，我将其改成短横线，然后再次保存这个网页。可以看到文件名中的无效字符被替换成了短横线。下一个选项是用文字替换表情符号，这是什么意思呢？演示一下就明白了。我在正文标题中添加一个 emoji 标签，可以看到正文标题中多了一个笑脸图标，点击 Single File 保存网页，可以看到这个笑脸图标被保存到了文件名中。然后我勾选用文字替换表情符号选项，再次保存该网页，可以看到图标被转换成了文字。下一个选项将文件名模板数据保存到页面中，勾选此选项，保存页面时会将当前的文件名模板保存到网页中。当再次保存这个离线网页时，会读取网页中的文件名模板生成文件名。下一个选项打开另存为对话框以确认文件名，勾选此选项，然后点击 Single File 保存网页，页面会弹出一个另存为的窗口，在这里可以修改文件名和文件保存位置。如果你想要每次保存都手动选择保存位置，可以勾选此选项，但是同样得注意不能取消勾选杂项菜单中的在后台保存页面选项，否则就只能修改文件名称，不能手动选择保存位置了。除此之外，也可以启用浏览器的下载前询问每个文件的保存位置选项，这样也可以达到同样的目的。下一个选项是文件名冲突解决方案，默认解决方案是创建一个唯一的名称，除此之外还有3个选项可以选择，我这里使用默认的解决方案。下一个菜单是文件格式，这个菜单下有几个非常实用的选项。首先是格式选项 ，Single File 提供了4种文件格式，默认格式是 HTML， 除此之外还有字节压 ZIP 通用、字节压 ZIP 和 ZIP 格式。下面我给大家一一介绍。首先是默认的 HTML 格式，这种格式的优点是可以查看修改网页源代码，缺点是文件体积相对较大。然后是字节压 ZIP 通用格式，这个格式会生成一个包含压缩内容的 HTML 文件，文件名中会包含 U.zip 字样，表示这个文件是使用字节压 ZIP 通用格式保存的。文件体积比 HTML 格式小很多。打开文件可以看到它对网页内容进行了压缩。这种格式的文件可以在任何主流浏览器中直接打开。除此之外，还可以去掉文件名中的点 .html 后缀，这样它就变成了一个 ZIP 格式的压缩文件，可以使用解压软件进行解压。打开解压后的文件夹，可以看到有一个 Images 目录，里面存放着网页的所有图片。此外还有一个 HTML 文件、一个配置文件和几个样式文件。在浏览器中打开 index.html， 同样可以查看离线网页。然后是字节压 ZIP 格式，这种格式同样会生成一个包含压缩内容的 HTML 文件。文件名中会有点 .zip 字样，表示这个文件是使用字节压 ZIP 格式保存的。
自解压 ZIP 格式的文件体积比自解压通用格式还要小约 1%。自解压 ZIP 格式的文件在非 Chromium WebKit 内核的浏览器中可以直接离线打开，例如可以在 Firefox 浏览器中直接打开。但是在 Chromium WebKit 内核的浏览器中，需要安装 Single File 才能够离线打开。基于这两种内核的有 Chrome、Edge、Safari 等浏览器。我这里将此网页在没有安装 Single File 且内核为 Chromium 的浏览器中打开。可以看到无法打开此网页，页面上提示需要安装 Single File， 并且启用允许访问文件网址选项。按照页面上的提示，我先安装 Single File。然后启用允许访问文件网址选项，最后刷新网页就可以正常打开了。除此之外，自解压 ZIP 格式的文件可以在任何主流浏览器中用 HTTP 的方式直接打开，也就是说将自解压 ZIP 格式的文件上传到服务器上，就能够在任意主流浏览器中直接访问了。我这里卸载 Single File， 演示一下使用 HTTP 的方式直接打开网页。我将下载目录发布成了一个本地服务，通过 HTTP 的方式可以访问到，找到刚才下载的自解压 ZIP 格式文件，点击打开，可以看到使用 HTTP 的方式是可以直接打开的。另外，自解压 ZIP 格式也可以去掉文件名中的.html 后缀，变成一个 ZIP 格式的压缩文件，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去试一下。最后是 ZIP 格式。这种格式会将整个网页及其所有相关文件打包成一个 ZIP 格式的压缩包，压缩包里面的内容就跟我刚才解压的一样。另外，根据我实测 ，ZIP 格式的文件体积比另外两种压缩格式还要小一丢丢。看到这里，相信你已经对 Single File 的4种文件格式有了一个基本的了解。这4种文件格式各有优劣，你可以根据自身的需求来选择适合你的文件格式。有任何疑问，欢迎在评论区提出。我日常使用比较多的是自解压 ZIP 通用格式。这种格式的文件体积比 HTML 小很多，也没有自解压 ZIP 格式的各种限制，在手机上也可以离线打开。不过这个格式也有一个小缺点，在后面的选项中我会进行说明。下一个选项是密码，默认是没有密码的。如果我们在这个文本框中输入了密码，那么之后保存的网页离线打开时都需要输入这个密码才能打开。下一个选项是嵌入图片，勾选此选项可以将图片保存到文件中。下面还有2个选项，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嵌入网页截图。首先勾选此选项，然后保存一个网页，可以看到多了一个截图的过程。在资源管理器中找到这个文件，将文件扩展名更改为.png， 它就变成了一张包含网页内容的图片。需要注意的是，这种方式会增加网页保存时间和文件大小。你可以根据自身需求决定是否使用该功能，我这里不勾选。下一个选项创建根目录，此选项作用于 ZIP 格式，如果勾选 ZIP 格式的压缩包里会生成一个根目录，这个选项可以根据个人需求选择。下一个选项不要在 ZIP 数据后添加数据，勾选此选项会删除网页中附加 ZIP 数据之后的数据，这样做会增加保存网页所需要的时间，一般不建议勾选。下个选项是使文本可被搜索，这个选项建议勾选。勾选后会在自解压 ZIP 文件中插入网页的所有文本内容，使自解压 ZIP 文件能够支持内容搜索。可能有些朋友还是不太清楚这个选项有何作用，我演示一下便知道了。我先在网页中复制一段内容，然后打开搜索工具，使用这段内容进行搜索。可以看到查询到了包含这段内容的文件，同时也可以看到自解压 ZIP 格式和自解压 ZIP 通用格式的文件是没有被搜索到的，因为这2种格式的文件内容被压缩了，因此需要勾选使文本可被搜索选项。勾选后 Single File 会将网页的文本内容放置到一个隐藏区域，这样就能够被工具搜索到了。我这里勾选此选项，
然后保存一个自解压 ZIP 通用格式的网页，然后将文件格式切换成自解压 ZIP， 再保存一个自解压 ZIP 格式的文件，最后返回搜索工具。可以看到刚才保存的自解压 ZIP 格式的文件被搜索到了。为什么自解压 ZIP 通用格式还是没有被搜索到呢？看一下网页源代码就明白了。将刚才下载的自解压 ZIP 通用格式的文件在编辑器中打开，可以看到 Single File 确实有将网页的文本内容放置到一个隐藏区域。那为什么搜索不到呢？因为自解压 ZIP 通用格式网页声明的字符编码是 Windows-1252， 这是一种不支持汉字的字符编码，而隐藏区域的文本内容使用的是 UTF-8 的字符编码保存的。搜索工具默认会遵循网页声明的字符编码去查找内容，那么肯定是匹配不到的。所以想要通过文本内容查询到自解压 ZIP 通用格式的文件，还需要在搜索工具中指定文件编码为 UTF-8， 这样就可以搜到了。这就是我前面所说的自解压 ZIP 通用格式的小缺点。下一个菜单是 HTML 内容，前3个选项是默认勾选的，建议保持勾选。前2个选项的作用是在不影响网页显示的情况下减少文件体积，后一个选项的作用是阻止加载外部资源。下一个选项是移除框架，勾选此选项会移除网页中的所有 frame 和 iframe 标签。对于使用 frame 和 iframe 标签较多的网页，勾选此选项可以大大减少文件体积，还可以减少保存网页所需要的时间，但是有可能会影响网页的正常显示，可以根据实际情况决定是否勾选。下一个选项，保存嵌入资源的原始网页，勾选此选项会将网页中所有资源的网址保存在文件中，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决定要不要勾选。下一个选项，保存原始页面，勾选此选项可以保存未经浏览器渲染的源代码。如果想看未经浏览器渲染的源代码，可以勾选此选项。不过勾选此选项有可能会影响网页的显示，一般不建议勾选。下一个菜单是信息栏，这个菜单下的选项也是比较实用的。第一个选项默认是勾选的。打开保存后的网页，可以看到右上角有一个感叹号，点击感叹号会展开一个方框，这个就是信息栏。信息栏里显示了网页的保存时间。信息栏右侧有一个按钮，点击即可打开原网页，这便于我们检查原网页是否更新，或者确认原网页是否存在。下一个选项，信息栏内容模板，这里可以设置需要在信息栏显示的内容。信息栏内容模板同样可以使用 Single File 提供的变量和函数。我这里设置我自定义的模板，然后点击 Single File 保存一个网页。保存完成后，打开网页，可以看到信息栏使用了我的自定义模板。下一个选项，打开一个提示对话框来编辑信息栏内容，选中此选项后保存网页。页面会弹出一个输入框，信息栏的内容会显示在输入框中，供我们修改确认。下一个选项，在已保存页面中将信息栏包括在内，建议勾选此选项。勾选后，信息栏会保存在网页中，这样在没有安装 Single File 的浏览器中，打开离线网页也会显示信息栏。下一个选项，保持信息栏打开。勾选后，打开已保存的网页，会自动展开信息栏。我这里不勾选此选项。下一个菜单是样式表，前面2个选项的作用是去掉一些没用到的样式，有助于减少文件体积，建议保持勾选。压缩 CSS 内容选项的作用是压缩样式表，同样可以减少文件体积，不过可能会增加 CPU 消耗和保存页面所需的时间，建议不勾选。最后是移动 head 标签之外的样式到其内选项，此选项勾选后会将 head 标签外部的所有样式信息移动到 head 标签中。这样做的好处就是样式会在页面内容加载之前完成加载，这里也建议不勾选。接下来是图片和字体菜单，这2个菜单使用默认配置即可。默认勾选的这几项作用都是减少文件体积。下一个菜单是保存位置， Single File 支持多种保存位置，根据个人需求选择即可。我习惯保存到本地，因此不做修改。下一个菜单是网络，我挑几个重要的讲一下。首先是拦截资源文件，此选项用于删除网页中不需要的内容。默认勾选的这3项可以大幅减少文件的体积。删除脚本还可以解决网页重叠项的问题，
可能有的朋友不太理解网页重叠项的问题是什么。网页重叠项的问题就是有些网页在保存之后离线打开，过几秒钟之后会自动跳转到网站首页或登录页面，这让我们无法离线查看网页。如果勾选了拦截脚本，在保存网页的时候就会删掉网页中重叠项的脚本，所以就不会出现重叠项的问题了。不过勾选拦截脚本会删除网页中的一切脚本，网页的一些动态效果和交互功能也会被去掉，可以根据实际情况决定要不要勾选。然后是跨域请求失败时添加来源地址头信息选项。当保存某些网站的页面时，有可能会出现图片等资源文件无法正常保存的情况，勾选此选项便能解决这个问题。下一个菜单是标注编辑器，这个菜单是对 Single File 的标注编辑器的一些配置。首先是默认模式选项，默认为常规模式，除此之外还有4种模式供我们选择。我给大家演示一下这4种模式的作用。首先切换到编辑模式，然后在网页中点击标注并保存该页面选项，等待几秒钟后会跳转到 Single File 的标注编辑器。可以看到这个模式看上去和常规模式没有什么两样，唯一的区别是可以直接编辑网页的内容。切换到格式化页面模式，同样点击标注并保存该页面选项，跳转到 Single File 的标注编辑器。可以看到，在这个模式下，网页被格式化，提高了内容的可读性。切换到删除内部文档元素模式，用同样的方法打开 Single File 的标注编辑器。在这个模式下，鼠标箭头变成了一个红色的框框，可以用它框选网页中不需要的内容，点击鼠标左键即可删除这些内容。最后切换到删除外部文档元素模式，用同样的方法打开 Single File 的标注编辑器。在这个模式下，鼠标箭头变成了一个绿色的框框，可以用它来框选网页中需要保留的内容，点击鼠标左键即可删除除此之外的其他内容。以上就是这4种模式的作用。经常使用标注编辑器的朋友可能会发现，这4种模式对应了标注编辑器中的4个按钮。没错，这4种模式实际上就是启用了这4个按钮，我们也可以通过点击这些按钮在不同模式之间进行切换。下一个选项在标注编辑器中打开页面时应用系统主题样式，此选项仅作用于格式化页面模式。勾选此选项，格式化页面会默认使用操作系统或浏览器的主题，如果不勾选，格式化页面默认会使用深色。下一个选项是离开标注编辑器时提醒保存已修改的内容，这个选项是默认勾选的。当离开标注编辑器时，浏览器会提醒保存已修改的内容。下一个选项在保存前对网页进行标注编辑，勾选此选项后，每次保存页面都会自动跳转到标注编辑器。下一个选项在标注编辑器中打开用 Single File 保存的页面，勾选此选项后，在浏览器打开用 Single File 保存的离线网页时，会在标注编辑器中打开。最后是显示信息栏，此选项勾选后会在标注编辑器中显示信息栏，但无法对其进行任何操作。下一个菜单是书签，首先是创建新书签时保存其对应页面选项，勾选此选项，将网页添加到书签栏时会自动保存该网页。第二个选项是默认勾选的，只有勾选了第一个选项之后才会激活。此选项激活之后，添加到书签中的网页地址会被替换为离线网页地址。我演示一下这2个选项的作用。首先勾选第一个选项 ，Single File 会请求获得读取和更改书签的权限，这里需要点击允许，然后将一个网页添加到书签栏。此时可以看到 Single File 执行了保存操作。保存完成后，打开书签，可以看到打开的是保存到本地的离线网页。这里需要注意的是，离线网页一旦移动了位置，就无法直接从书签栏打开了。
接下来是忽略文件夹，在文本框中可以填写要忽略的书签文件夹名称，多个文件夹名称之间用逗号分隔。填写后 Single File 将不会对添加到这些文件夹中的书签进行保存操作，允许文件夹则相反， Single File 只会对添加到允许文件夹中的书签进行保存操作。下一个菜单是自动保存，这个菜单主要是对自动保存功能保存时机的配置。默认的自动保存时机是在网页加载完成后或页面卸载时，如果网页在加载完成后已经执行了自动保存，那么在网页卸载时就不会再执行自动保存了。此外 Single File 还提供了其他几个选项，这里需要清楚卸载网页、丢弃网页和移除网页的区别。卸载网页可以理解为离开网页，刷新网页、跳转到其他网页或关闭标签页都会造成网页卸载。丢弃网页是浏览器的一种优化内存的策略，当某个标签页太久没有被浏览，浏览器会释放这个标签页占用的内存，下次打开这个标签页时需要重新加载网页内容。移除网页指关闭标签页，当点击标签页上的关闭按钮时，该标签页会被移除。接下来是杂项菜单，我讲一下在后台保存页面选项。此选项是默认勾选的，如果你在保存网页时遇到文件名不正确或下载中断的情况，请取消勾选此选项。取消勾选此选项的影响在前面已经介绍，这里就不再赘述了。最后是自动设置规则，在这里可以为特定网站指定配置文件，指定后保存这些网站的页面时会使用指定的配置文件进行保存。在文本框中输入完整或部分网址，指定一个配置文件，点击加号，便完成了一个规则的添加，然后访问指定了配置文件的网站并保存网页。从文件名中可以看出使用的是刚才指定的配置文件保存的。除此之外，还可以通过右键菜单中的选择当前域名的配置文件选项来进行规则设置。关于 Single File 的配置选项就介绍到这里了，现在各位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去进行配置了。如果你有任何疑问，欢迎在评论区提出，我也会将我的配置文件导出放到评论区，需要的朋友可以去评论区下载。下载完成后，点击导入按钮，选择下载好的配置文件即可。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如果对你有所帮助，不要忘记点个赞，欢迎关注订阅我的频道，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后续的内容了。我们下期视频再见。